赛斯心法，它就是要来催生人类的下一个3000年的文明。它很清楚，就是这个目的。那各位，我一直在讲，当我们把目的设的看起来仿佛如此崇高的时候，各位不要忘记，它一定是从你们每个人个人开始。所以我很高兴的是，在座所有的同学，你们有家庭主妇，有这些老弱残兵也好，社会的不管什么样的身份、地位、阶层也好，都不重要。各位，有没有发现我们赛斯家族最大的特色是什么？横跨所有的阶层，横跨所有的阶层。它属于所有的人类。而且我一定要跟各位说，一定是从你们自己身上开始，从改变你们有生以来对自己的看法。甚至我不要讲自己，讲自身。你们对自身的看法。改变从你出生以来，甚至如果要讲你累次的转世以来，你所有的限制性信念。终于有一次，人类可以同时把自己的人性跟内在伟大的佛性能够连接在一起了。终于人类有史以来可以把自己的人性跟内在伟大的潜能一同接纳了。好，来再从这个角度来看，灵魂永生，爱你的人从来没有离开过。好，在刚刚我的表达里面，各位，如果你们有听到的话，我刚刚讲到一句话，所有你往生的亲朋好友，始终没有断掉跟你的联系。好，我举个有趣的例子在未知的实相，是不是又出新的 CD 了？新的吗？还旧的？新的是13、14号。好，在未知的实相当中，其中有一段讲到鲁伯跟约瑟。因为赛斯书的出版赚了一点版税，然后他们开始要去买一个房子，就是坡屋嘛。那如果你们有仔细看那个过程，挺好玩的。那有一段很好玩，就是当约瑟跟鲁伯要找房子的时候，竟然约瑟死掉的妈妈也在暗地里影响约瑟的决定。各位，一个已经死掉的妈妈她妈妈叫 Stella。因为在约瑟在 Stella 活着的时候，他就一直希望这个儿子成功。他希望这个儿子是个商业画家，不要单纯画艺术画。他一直希望这个儿子给他面子，他希望这个儿子能够买一间好房子，门面很漂亮。所以那时候，当约瑟终于有了钱可以买房子的时候，妈妈的鬼魂出现了。各位，当我说鬼魂，我不是说真的像鬼一样的出现的，妈妈的意念出现的。各位了解了吗？妈妈的意识在哪里？在另外一个世界。可是妈妈的意念跟约瑟的潜意识连结了没有？连结了。可是约瑟自我意识有没有觉察到？没有。可能自我意识会觉察到什么？这一间房子可能会是妈妈喜欢的房子，听懂了吗？比如说，也许哪一天，我妈妈往生了，那可能我去哪一家餐厅吃，有可能说这一家餐厅是妈妈会喜欢吃的，有没有？或是也许我跟我太太去逛街，看到一件衣服，然后我太太可能会说这个就是你妈妈会喜欢穿的衣服，各位了解吗？或是比如说这个像以前我去花莲看到那个麻糬麻薯这个是好像阿嬷爱吃的，祖母爱吃的。后来长大才知道，其实祖母不是爱吃，是因为她没有牙齿，只能吃麻薯，并不是爱吃，是她只剩下她能吃的了好，所以各位，其实约瑟的妈妈的意念已经跟他连结了，而且已经在左右他的潜意识了。所以那时候约瑟看的那间房子，就佛彻斯特那间比较体面的房子，有没有？他们的坡屋是比较视野好，空气好，但是是比较这个牧场式的房子了对，那个
这个佛彻斯特哈，那个房子是比较类似像巴洛克罗马式的那种门厅，有没有？很气派的。好，鲁伯一看那个房子就不喜欢，因为鲁伯的潜意识知道约瑟的妈妈在影响约瑟的。各位听懂了吗？约瑟的妈妈在影响他了。好，那后来他们买的那间房子没有？没有。赛斯还补了一段话哦。当约瑟的妈妈往生之后，他开始从他活着的时候看不到的角度重新了解他的儿子，甚至认识他的媳妇。哎，各位，这句话记起来了没有？约瑟的妈妈在死掉之后，开始从他活着的时候看不到的角度重新认识他的儿子，跟认识他的媳妇儿。什么意思？来，各位，什么意思？意思是说，如果有一个人一直误会你，误会到他死，请问他在死掉之后，他会不会看到他对你是误会？会。各位听懂了吗？意思是意识跟灵魂在死后继续成长，而且继续保有对你的看法，甚至改变对你的看法。这样明白了没有？所以各位，你们此生很多的观念，甚至你在死掉之前你都还没有改变，可是在往生之后，你有没有扩展了你对实相的看法？有。各位听懂了吗？好，我告诉大家，约瑟的妈妈是怎么改变的。因为他在活着的时候，他一直希望他的儿子符合他的期待，成功、赚钱、有名气。他可能一度也以为这个是儿子要的，结果儿子竟然娶了鲁伯。各位，鲁伯本来就没有很爱钱，鲁伯更希望他的先生走上艺术家的道路。鲁伯不是那么肤浅，希望他先生走艺术部门，只赚到钱，最后却抛弃了理想。你们知道为什么吗？因为在17世纪的时候，约瑟干过这种事。他后来娶了地主的女儿，继承了土地，就不画画了。后来他栽培鲁伯，他上一世鲁伯是他的儿子，他栽培他的儿子成为画家。所以这一世鲁伯成为他太太，鼓励先生画画，来报答17世纪他曾经栽培他成为一个画家。明白了没有？所以轮回转世某部分有很多报恩在背后。比如说我开玩笑讲，像我在这一世到目前为止啦哈，我对2个姐姐其实还不错，对哥哥也还好了，我只是不理他，不跟他说话而已啦。好，但是相对的，当他出家离开之后，我让他无后顾之忧，所以我父母亲该吃的、该用的、该穿的一样不少。好，还带父母亲出国旅游。好，让父母亲完全感受不到，在一个儿子出家之后，生活有任何的不方便。好，当然这是我们自认为啦，哈。所以我让我的哥哥完全无后顾之忧，去做他的修行的道路。因为如果不是这样，他是无法走下去的。依照他的个性，他是会还俗的，明白吗？他是放不下的，所以某部分我成就他，我成就他。好，因为如果今天我的父母过得不好，需要人赚钱，需要人照顾，而我是不管的，他会回来照顾。各位了解我的意思？他是这样的人。好，所以今天我让他无后顾之忧。那对我的父母亲当然在我爸爸经历了他的一生，他也很平顺的寿终正寝。好，那对2个姐姐也不能说对他们多好，可是起码一个安定的生活或给大姐一个稳定的工作。好，那也没有因为他1个礼拜洗肾三次而减了1毛钱的薪水。他在我诊所上班嘛，当诊所的这个主任嘛，没有减他1毛的薪水，年终一样照发，好，还发的还不错哈。那2姐大家知道吗？
因为他生性稍微懒散一点哈，比较没有守时跟纪律的概念，所以就让他自己去自由的成为一个自由派的讲师哈。那对两个姐姐的一个照顾，对我而言，某部分有一点也在完成转世的缘分。好，我常开玩笑讲哈，像我尤其是二姐啦哈，以前可能是我的丫鬟呐，然后可能为了救小姐哈，牺牲自己的生命之类的啦哈，所以这一世还是当我的姐姐，继续当我的丫鬟哈。所以小时候其实我父母忙，是他带着我到处玩哈。那每次我跌倒，就是他会被打，倒不够调料不搞不行。各位，你开始回来看待你这一世的演出，各位明白了吗？然后最后你必须自我面对，你这一世结束之后，你有没有白来这一趟啊？你有没有真的给出了最大的爱？你有没有真的够勇敢，全力以赴，不顾一切的去追求你的理想？各位，你够不够不顾一切？够不够？如果人生是一场神圣的创造，你够不够全力以赴？来，在座的每一个人，你为了你自己心中的理想不是我的不要误会你为了你想做到的事情，你够不够不顾一切？你够不够勇敢？你够不够全力以赴？来，各位，我跟你讲，今天不是我在问你们你们每一个人往生之后，你不要以为阎罗王会来审判你没有你不要以为牛头马面会来带你走这条路没有我告诉各位，你们死后面对的审判是更严格的。就像我刚才那个眼神跟声音，你够不够不顾一切？你够不够全力以赴去创造、去爱、去受伤？你够不够勇敢去做你要做的事，去给出那份爱？有没有？你够不够勇敢去采取一个利己利人利益众生的行动？你够不够愿意为了你的理想而不顾一切？当然，这个不好的手段不行，杀人放火不行。对，各位，你们往生之后，对不起，你们要面对的是这个更严格的自我审判。各位，他做不了假，他骗不了任何人。你可以一辈子对不起别人无所谓，你有没有对不起自己？你够不够爱自己？各位听懂了没有？什么叫对得起自己？你够不够爱自己？你够不够真实的自我面对跟做自己？来，各位了解我的意思吗？你够不够？好，比如说我们讲仁杰，仁杰在吗？在楼下现在应该不在，因为我叫他出去帮我补球了。对，基金会北中南都要配我一个秘书好啦。仁杰本来是我们台中总会的工作人员嘛，因为他现在已经不是工作人员，所以我应该不算职场霸凌了，对不对？我是私下请托了，因为我现在已经不是他的老板了幸好对，好。他到基金会工作了4年，大家知道仁杰是单亲家庭中长大的。一路也很认真，很辛苦回报妈妈的养育之恩。那他大学心理系嘛，中山医科大学心理系毕业。第1年毕业的时候其实他研究所没有考上，他受到很大的打击。是后来到新时代教育基金会台中总会工作。有一次我就把仁杰叫过来，我说仁杰，说实话，你既然都念了4年的大学心理系了，有没有考虑去考个心理研究所，去念完你的硕士，去拿到心理师的执照？拿到了，你可以继续在
总会上班啊。可是你有另外一个可能性，就是你可以去当心理师啦，拥有正式的心理执照，去帮助别人啦，对不对？或是你可以有一个正式的心理师，在基金会里面做心灵对话吗？也可以啊。是啊。好，那我记得2、3年前，任杰跟我说，他觉得那个没什么。他现在在基金会一样帮助很多人啊，而且他对心理治疗好像也没兴趣。那当然我就看着他嘛，心里想最好是了哈。好，大家他这样说，我们也尊重他。好，各位，徐医师就是有个特质，再过1、2年我不会放弃。任杰，你觉得怎么样？你此生有没有真的为了追求你的理想而不顾一切了？有没有想要发挥更大的理想？我就来拗一下，你知不？来拗一下。后来到今年年初，任杰就突然觉得，好像想再去考个研究所。我就说，好，对，反正考完之后，你是自己人嘛，对不对？你回来，说实话，随时有工作啊。那万一你的工作人家有了，我们就把那个人弄走嘛，就让你进来嘛，对不对？不是的，我们不是这样，我们就再弄一个缺，让你进来工作，对不对？是啊，而且许医师是精神科医师啊，我诊所缺心理师缺得要命啊，自己的子弟兵为什么不栽培啊？包括大家不要提醒我哈，我们不是有奖助学金吗？他念研究所可以用啊，对不对？我们都在帮助人的自己人为什么不帮助？对不对？我们那个奖助学金啊，可以申请啊，就让任杰去申请啊，减轻妈妈的负担有什么关系？对不对？他听到了，他不是去抓怪吗？我叫他去补球，他没有去哦。有同时。什么同时？好。对啊，各位，后来他真的去考试，而且听说最近终于考上了，是吧？考上哪里？宗教的什么？台中教育大学。台中教育大学的什么？宗教研究所。那个是要干嘛的？他没事去念宗教研究所干嘛？念研究所啊。宗教研究所。那是可以考心理师的吗？他去那个要死哦，没有开玩笑啦，好啦，对啊，心理宗教学是吧？是哈，好啦，我们再看看啊。但是这不是我要讲的重点，重点是我问这个年轻人。你全力以赴了吗？你不顾一切了吗？那的确，他也面对了之前他没有考上对他的创伤。表面上都说不在乎，其实心里怎么样？很在乎。各位了解哈？也许你们在过去人生曾经遇到过挫折，也许你们曾经受伤过，也许你们把心关上了，也许你们对现实妥协了。但是我一直记得赛斯的一句话。如果你胆敢，各位胆敢什么意思？知道哈？好胆，好大了哈。如果你够胆量，真的不顾一切的去追求你的梦想，宇宙会给你1000倍、10000倍的回报。各位，我一直都把赛斯讲的话都当真，我把赛斯说的每句话真的都当真，我没有骗各位。如果你胆敢去追求你的梦想跟理想，宇宙会给你1000倍、10000倍的回馈。包括我最近在讲癌症，所有癌症的人都是不够勇敢。为什么会有癌症？因为伟大的心灵能量遭遇到了自我限制性信念的钳制的，明白了吗？各位，常常你会说我能力不够啦，我不够好啦，我准备的不够啦，我经验不够啦。你够了没有？对，听懂我在说什么吗？常常我们在赛斯家族的创造，我只问一句话：要跟不要，而没有能力够不够的问题。各位了解哈？只有要跟不要，没有能力够不够的问题。你要准备到什么时候才够？准备到进棺材哦，准备到死了才会够，是吧？各位，我老实告诉大家，你说推广赛斯心法，我真的觉得我够了吗？我永远都不够。各位，这样了解吗？我怎么等到够那一天嘛？做就对了嘛，明白了没有？
你们可能会考虑金钱够不够，能力够不够，语言够不够好，有没有？身体好了没有？准备好了没有？有工作经验吗？够你的头了，你够了没有？来，各位知道我在说什么吗？你说 yes 去就对了，你想做做就对了，跟你够不够有什么关系？谁曾经够了才去做？各位明白了吗？没有人够的，永远是意愿，明白了吗？我们常常都觉得我还没准备好，我不够。各位，你准备到80岁才够是？80岁钱够了，精力够了，却没命了，你要做什么？各位理解我的意思？好，你们要开始真的人生，好，甚至你们自己或你们的亲人，各位，如果可能的话，让他们开始有这些概念，好，对他们的生前死后会有很大的帮助，好不好？好，那我们今天的讲座就到这里结束哈。我们等一下4点还有一个工作坊，以转世的观点看爱情、亲情、人际关系。好，那我们公益讲座到这里结束，谢谢大家。